小的雅尼，四个宅女臭烂泥，二小的文林，胸不平等像锅底，三小的崇宇，龙源当的很彻底，四小的雨婷，一岁岁的就不行，挂照的丽云，眼睛超像弹涂云，小臭的婉云，出门就会下大雨，暴雷的章鱼，常常还闹像成群，散发的秋节，颜值输人一大截，黑白的嘉义，可爱装到骨子里，嘴炮的郑玉，肚子大的欠怀孕，墨炭的方土，早餐都吃250，一小尾一层，从来不停红绿灯，白脸的光人，睡念起来不是人，粗心的浩伟，接起电话喂喂喂，高高的玉生，暑假当个实习生，偷懒的月休，暑假都在重补休，爱睡的婉云，正山上有大美女，翘课的红明，个子高的像姚明，留级的陈家，看妹子想啪啪啪，散热的张勇，帅哥美女全都有，来的变成八加九。亲爱的火神啊，亲爱的火神啊，请快点降临吧，请快点降临吧，不然我就要变成臭宅炮啦，我就要变成臭宅炮啦，太小声了，太小声了！我们再一次，亲爱的火神啊，亲爱的火神啊，请快点降临吧，请快点降临吧，不然，就快去死啊！6, 2, 3, 1, 左2, 3, 1, 萤火，萤火燃烧。